方部长，炸弹没取回来。为什么？中西旅馆附近有人盯梢，而且人数还不少。 这说明彭家珍同志已经暴露了，而且很危险。有没有听错彭家珍的话？ 方静英自己去取炸弹，没听错，彭家珍是这么说的，是方静英亲自去取。我手下的人已经在中西旅馆外冻了两个晚上。别急呀，急了就吃不到热汤圆了。是啊，敌人已经知道了彭家珍的企图，想一网打尽。那些密探是来自袁世凯那儿呢，还是清廷呢？ 不管来自哪一方面，事情都很蹊跷。敌人怎么知道彭家珍来京的目的呢？会不会是彭家珍便捷投敌了？绝对不会，彭家珍不是那种软骨头的人。看样子，密探是在等着钓大鱼。会不会是在等时星部长？有可能。不过，如果真是等我，那倒好办了。 为什么？那就说明我可以将那些密探全部引开。那样子，你可太危险了。我想过，只需要两辆马车，就可以万无一失。方部长，我看咱们还是仔细想一想。元英，吴太，你去旃檀寺一趟，告诉大少爷。 老爷获悉腊八赏喇嘛恩州典礼，秘密商议南下用兵之事，让彭家珍动手正是机会。你去告诉他。是。站住！我找大少爷。 大少爷，武姨太让我告诉你，腊八那天宫中将举行赏喇嘛恩州典礼，秘密商议南下用兵之事，让彭家珍动手，正是机会。去吧。是。腊八那一天，你可以采取行动，梁璧肯定会进宫商议南下用兵。好的。 快练完了吗？南京来电。好，明天进宫。 来，不行。
快走。上哪儿？这个你先别问。别动，那是炸弹。玉修，快叫车夫上来。你们是？方俊英让我们来帮你换个地方。为什么？敌人已经发现了你的企图，你的处境十分危险，必须立即撤离。快快，来，把话说明白，说明白再走。快走吧。驾！快！方部长，是不是一参加你们的二杀团，连住在哪里都由你们安排呢？彭家珍同志，我们是为了你的安全。我并没有受到威胁。你的处境十分危险，你还蒙在鼓里。你们出于某种目的强加给我的危险，完全是子虚乌有。好像你有一种情绪。不错，我已经了解到你们的智囊暗杀团完全是为了标榜自己才另搞一套的。谁说的？你别问谁说的，关键是有没有这回事。绝无此事。是孙中山先生让你上北京来成立暗杀团的？这说不清楚，我彭家珍绝不能稀里糊涂地参加一个组织。参加支那暗杀团是以自愿为原则，你不参加，谁也不能强迫你。你现在就是不参加了，炸弹也不能还给你。你们哪像革命党啊，简直像强盗嘛！彭家珍，你不要好心当成驴肝肺。方俊英是冒着生命危险才把你转移到这儿的。谢谢。炸弹我可以到天津再取，没关系。不过从今以后我也不需要你们的关心，我们各行其道。但愿殊途同归。走吧，走。方部长，吴志华叫我来捎个信儿，喇叭袁世凯进宫。谢谢你。不对呀，据我们探听到的消息，袁世凯明天就有早朝，会不会有什么变化？不会吧。喇叭那天宫里举行赏喇嘛恩州典礼，并且密引南下用兵，袁世凯不会错过这个机会。我们要利用这个机会摸清袁贼进驻宫廷的路线，好制定暗杀方案。对，不过方部长不宜抛头露面，这种事由我去办。你一个人，北京这么大，道路四通八达，要摸清袁贼进出宫廷的路线谈何容易。是啊，按理说大家都可以出动，只有你不能上街。我不掌握情况怎么制定方案？大家放心，我注意就是了。起来，快起来。武姨太啊，这么早什么事儿啊？快安排车驾随从，老爷今儿要进宫。不是说腊八早朝吗？怎么想起今天要见驾？总管爷，老爷子必是想早探点消息，所以就不用你操心了。老爷子要是做了大总统，还见什么驾呀？是啊，再辛苦一两回也差不多了。到时候总管爷可就相当李莲英了。不干不干，我这么老了还有烟吗？同志们，大家都知道，南方革命党为革命做出了巨大的贡献，他们抛头颅、洒热血、前仆后继，是我们学习的榜样。今天也是检验我们北方革命党的时候了，所以要求全体成员既要摸清袁世凯进出宫的路线，又不能轻举妄动、打草惊蛇。放心吧，出不了漏子。好，除了扮车夫的和警卫的同志留下，其余的同志立即出发，
在天亮之前务必到达指定地点。好。姨娘，老头子起来没有？正在穿衣服。快点，让老头子快点。
什么事儿啊？看你猴急的。孙中山来电，答应了清廷退位的各项条件。哎，大少爷说去就去呀，要是三姨太还没穿上衣服呢。黄道吉日是大月初八。袁世凯不仅深居简出，就是偶尔出来一趟，也没有一定的路线。从这几次观察，袁世凯所有的路线基本上就这几条。为了确保这次行动取得成功，我建议分成四个小组，分布在四条主要街道上。只要袁世凯一出来，不论他在哪条街道上走，我们都可以出击。嗯，有道理。这样吧，由张先培率领第一组隐蔽在三义茶叶店楼上，第二组由黄三蒙率领藏身于祥义坊酒楼，第三组由钱铁如负责躲在东安市场前，第四组由吴若龙负责，主要是我们这些人分别乘两辆马车，游弋在东华门和王府井大街之间，以策应各组。俊英，我和大家一块儿去吧。黄英，你身体这么虚弱，又带着孩子，我看这次行动你就别参加了。大家看这样分组行不行？好的，没问题。方部长，这两辆马车是哪两辆？贝西叶医生只有一辆。哦，贝西叶医生的马车不能用，我们不能连累他。两辆车都到车行去租。方部长，袁英提供一条消息，袁世凯腊月初八进宫见驾。好，就在这一天刺杀袁世凯。
陈璧君。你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让我找的好苦啊！炸弹被方军英他们抢走了，我只好再到天津去取了。方军英抢你的炸弹？他们组织了一个智囊暗杀团，还劝我参加刺杀袁世凯的行动。总管爷，哎，老爷子说了，一过午夜就是黄道吉日，他猴急的睡不着觉，要提前进宫。哎，这大总统的金交椅迟早是老爷的，急什么呀？我们老这么来回走，会引起军警的注意。袁世凯会不会从别的路走了？咱们先到祥义坊酒楼。好。这。原计划行动，走。
爹，您看。嗯。俊英，以后再找机会吧。算的命大，不过我还得接着干。哎，俊英，你不能出去，他们正到处通缉你。他们还没回来，我得去接应他们。俊英，袁世凯没诈死，必定恼羞成怒，正到处抓你。可我是实行部长，只能暗杀团的头。方部长，通缉令。到处都是，你死得晚吗？勇敢的方小姐。方俊英他们干得太漂亮了，太漂亮了。我彭家珍不能一事无成的去见孙中山先生。快点，那个往里搬。快点，快点，哎，快一点。您就别忙了，去，把那个放里面。快点搬，快点搬。往里搬，往里搬。好嘞。花瓶也搬里边去。哎，这个放哪儿？这个呢？你们快点搬呢。快一点。啊。哟。大帅。啊。啊。回来了。啊。大帅，搬家呀，往中南海。哦，兴翁，坐。兴翁，你从今天起啥事儿也别管了，只负责把方俊英给我抓来。大帅，这事儿不是大少爷他……哎，靠袁克定的混蛋加三级，能行吗？大少爷留学德国，有一套洋办法对付乱党。方俊英抓到了，还给跑了。这事儿不能怪大少爷，只能说明方俊英不好对付。所以，让你出马吗？大帅，只怕杨某才疏学浅，不能。哎呀，姓翁，姜还是老的辣，啊，你就别推诿了。万一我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或者栽在革命党手里，哎，这事儿你就给办办吧，啊！只是把方俊英抓住，把他的头拿了也行。哎，你现在在哪儿住啊？我住在六国饭店。哎，老爷子，干脆叫杨先生住咱们这儿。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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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就搬到这儿来住啊！好好好喂，大少爷。对，彭家珍没炸死梁碧，自己倒炸死了。哎，梁碧在日本人的医院，老爷子要你去看看他。嗯。
庆翁，别喝了。史丹，以后不准你碰我这只戒指啊。怎么嫌我不干净啊？哎，史丹，你别老往坏处想，这是为你好嘛。说的那么好听干嘛呀？哎，真的。我们女人呢，是你们男人身上的衣服，穿腻了可以脱掉，随便往哪儿一扔。哎，别他妈胡说八道，我心烦着呢。哦，史丹啊，我不是有意吓唬你，我不让你碰这只手，是因为我这手指上的戒指是带有弹簧的毒针。姓王，你心烦什么呀？哎，袁大人让我捕杀方君英。哎，千万别干呐！为什么？少干这种伤天害理之事，给自己留个后路嘛。哎，鄙人就是放下屠刀，也很难成佛了。你少补呀，杀呀的，到时候连我都给杀了。不会的，尽管你的确与方君英长得一模一样，我还是辨得很清楚。我可是替你担心呢。孙中山先生把大权移给袁世凯，我那方生栋也白白的牺牲了。都怪我，没有把袁世凯给杀掉。孙中山先生太软弱了，怎么能这样？这不能怪孙中山先生，那怪你啊。我太没本事了，不但没有把袁世凯给杀掉，反而落得有家难归，有国难留。君英，你可不能气馁呀。你想想看，袁世凯成了中华民国大总统，大权独揽，他还不在全国范围内通缉我呀。是啊。反革命成了革命，革命成了反革命。哼，虽说世道如意棋，可未免也太快了点儿。君英，我看你还是到法国去吧。是，如果能逃得出去的话。君英。郑玉秀被捕了，回来的路上，我和他一前一后的走着，在出事地点附近，军警们到处抓人，郑玉秀没有跑开，动员贝西叶医生去营救他。对。我是法国人，不参与你们中国人的争执。贝西叶医生。郑玉秀是不是您的学生？是我的学生。郑玉秀被捕了。他不听我的劝告才有今天。贝西叶医生，他正是听了您的话才被捕的。什么？我们正是听了您的劝告才惹出的麻烦。因为我？你不是要我们学习烧炭党人吗？我在上帝呀，我在讲故事。贝西叶医生，
按照我们中国的传统，讲故事就是教育。嗯。怎么说我是罪魁祸首？贝西耶医生，我们都是您的学生。不，我只有一个学生，张玉秀。您心真狠，只有一个学生还见死不救。这我……贝西耶医生，救救您的学生吧，他没有罪，也没犯法。他没罪吗？嗯，是的，郑玉秀没有罪。哦，贝西耶先生，请。贝西耶先生，中国有句俗话，叫“无事不登三宝殿”。是啊，本来不需要找你，只因为你父亲搬进了中南海。有什么事吗？我有个学生被你抓了。叫什么名字？张宇修。嗯，那是重要的嫌疑犯。你们是不是搞错？没错。根据情况判断，他参与刺杀家父的行动。哦，上帝啊，他是个医生，只会拿手术刀，不会拿枪。我们在出事地点附近抓到了他。请问张宇秀手里有枪吗？哼，没枪。那么你们属于随便的抓人？哼，目前我们还没有证据。我抗议。贝西耶先生，你抗议什么？因为张宇秀不但是我的学生，而且还是我的妻子。你认识郑玉秀吗？赵明老弟没跟你提起过此人？好像听他说过。此人是革命党人。你说什么？哼，你把方金英给换跑了，确实是一件错事。你还记得那回事儿？让你把方金英找回来，可是至今……赵明曾跟踪过方金英，并查到了隐藏之所。什么？隐藏之所在哪儿？由于被打昏了过去，至今还没想起那个地方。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对你是另外。
武姨娘。你这没良心的，自从搬进了中南海，你就没来看过我。哎，揪心的事儿太多了，搅得我不可安宁。你呀，总有借口。武姨娘，帮个忙怎么样？Thank you.